今天的讲题呢是神爱以色列，神爱以色列啊！我前几天刚从以色列回来，我是在15年前从以色列到美国，那18年前我到以色列，因为我去以色列需要去做博士后，我原来是做科学研究的，在那去以色列之前呢，根本不认识主，没想到在以色列呢就被主逮着，被主抓住啊！我们全家呢都被主逮捕，我们都伏在主的名下。那我逐渐的也成了，慢慢的就在那有教会里有些服侍，以后主又呼召我，在那里呼召我。有一次呢，我记得很清楚，我在晚上我们大家都睡觉了，都睡了，祷告完了以后，全家一起休息了。我们住在4楼，周围没有任何的中国人，那都是以色列人，都是犹太人，也没人会说中文。那我祷告的时候呢，我们全部祷告完了，孩子和大女儿和太太都睡了。没想到我又祷告的时候，神忽然给我一个声音，就告诉我说：“你要跟从我。”用标准的普通话，现在讲的记得很清楚。那神就呼召我，在那儿呼召我，他也用我的牧师来呼召我。那里有个张牧师。张牧师呢，没想到神给他感动。有一次我们2个人去给工人传福音的时候，他在路上在车上直接就大胆的跟我说傅连海，你应该放下你的研究工作来做牧师。哇！我的心里想，你好大胆啊！我努力了30多年，我都拿到博士后了。我将来我要凭这个要吃饭，是吧？那没想到你要让我放下，那时候也对牧师看不起牧师，所以呢。就没有做。那神呢，真是没有抛弃我，他把我带领到美国，而且呢还让我到 UC Davis 有很好的职位，在那工作了8年。在8年这个过程当中，我也去 Davis 那个教会去服侍。那没想到神也用那儿的弟兄姐妹来鼓励我。有个姐妹的年长的姐妹已经去世了，她每次呢，她就听到有大会，她就说：“你傅连海，我给你出钱，你去参加这个会啊。”她知道我参加会呢，有可能我就会站起来出来了，但是我不想参加那时候就躲着，一直不想参加。直到2008年11月份在湾区有一个 Flint Center， 就在那里开那个一代人的见证大会。开大会的时候呢，我就想来看看大陆来的传道人有多少，因为我们很多传道人都是牧师，都是台湾、香港来的，他们在这做了很好的工作，教会都建立起来。但是呢，我见的很少有大陆来的传道人。那次呢，专门想去看看。没想到在那3天，神用他的爱感动我，他就是对我好好的你呢就受不了了，受不了，最后就决定要服侍就放下，去了神学院，海外神学院学3年，在这里有很多故事神的手非常的巧妙，他的手在动，他安排我一切生活、工作各方面都安排好了以后，我就专职到海外神学院学3年，后来就出来做牧师。很感谢主，我们前几天上个星期2刚从以色列回来，神给我们一个机会，我们全家，我太太和小孩，我一个小的孩子9岁了我们一块儿去以色列。我大女儿呢原来在以色列，她在那儿还去过。我们这次呢专门带我们的小女儿，是让她也去看看她信是什么她在这儿也信主了，在读主日学的时候，她愿意接受人信主，她信主了，我们就带她去看那些地方。真是很蒙恩。我们这次去呢，和以前去在那就不一样了。原来在那时候呢，那去就是看一些地方，那牧师给介绍，说这是什么地方，耶稣在这走过，那就很不熟悉。有的时候光看一些石头，就像看石头一样那这次去呢就不一样了，因为我在这过去的4年的牧会当中，我给弟兄姐妹讲很多以色列的故事。我还编了10几套幻灯片，每一个城市，以色列的每一个城市都有一套幻灯片，每套幻灯片上百张幻灯片，给他讲的过程当中，我自己得到很多。那我自己呢，所以对那地方都很熟悉。当我在看那地方的时候呢，那感觉完全不一样我就明显感觉圣灵感觉到耶稣，感觉到耶稣当年是怎么走的那个地方当然也看了一些新的地方。那再去回想呢，在以色列去看看他那儿好多的房子正在建以色列正在发展，它的高楼一座起来，在每个街上的新的房子都在建设。那我就又在思考，以色列很平安的，
以色列很安全的，他们现在他们的建设非常快，他们需要很多的工人，也就是说他们是比较稳定，他们现在经济很好，经济很好。那我记得我在那个时候呢，我就专门去研究以色列为什么在这个地方站得住。知道以色列在哪儿吗？知道吗？哦，今天我们有经文，我把经文念一下，大家跟我一块儿念好吧？来，一块儿念，一起。耶和华专爱你们，拣选你们，并非因你们的人数多于别人。原来你们的人数在万民中是最少的，只因耶和华爱你们，又要守他向你们列祖所起的誓，就用大能的手领你们出来，从为奴之家救赎你们，脱离埃及王法老的手。所以你要知道耶和华你的神，他是神，是信实的神，向喜爱他、守他诫命的人，守约施慈爱，直到千代。好，谢谢，这是今天的经文。让我们来看看以色列是什么的以色列。以色列在哪里？有去过以色列的弟兄姐妹吗？有是吧？很少很少，去过的肯定有感觉。到那里呢，你的特别是学了圣经、信了主以后，你的感觉不一样了，你就感觉主耶稣当年就从这儿走过。特别是你看到了看到那个挖到下边去那个街，你就想主耶稣就在这儿留下了脚印。你再去看那个哥哥他山的时候，虽然是两个地方，你就想到主耶稣就是在这儿被钉十字架。我在那时候我还想，犹太人太不像话了，是吧？耶稣没有犯罪，耶稣这么个小青年挺好的，你把他钉死了，是吧？我就恨这些犹太人。但是我知道，今天我知道是我的罪，是每一位的，是我自己的罪，把耶稣钉到十字架上，啊！我们看到那个真是很感动，也看到很多其他地方，加利利湖耶稣游过的地方啊，其他一些新的地方。所以说去过的人呢，就感觉就不一样。那以色列呢，是在世界的中心，是在世界的中心就像人的肚脐眼一样如果把这个地图平起来，你中心一提，就把整个球给提起来世界的中心。那么这个问题就来了，我在那儿经常有问，以色列这个是它北边呢，我们知道是黎巴嫩，是吧？东北呢是叙利亚，东边呢是约旦，它西南呢是埃及，它周围的国家全是它的敌人。到今天为止仍然是这样。我们知道巴勒斯坦的人喊的口号就是要把犹太人赶出迦南地区他们周围的人呢也都在暗中支持他们，所以这些他们周围的国家全是敌人，就像一条羊，一边围着全是狼。那么他们的立国呢是在1948年的5月14号下午4点钟那个时候他那个总统就是叫本古里昂，就是他现在机场的名字。那个总统就宣布以色列成立，因为英国的托管在凌晨12点钟已经结束，英国呢撤军了，撤了以后呢再没有人管，那么以色列在这时候下午就宣布独立。当宣布独立的当天，周围的联军就联合起来要打他们，就像一个孩子，一个刚出生的小孩，或者说刚会走的小孩，那周围全是大人。他一出来以后呢，众人大人就想把他打死，就想打他。这是以色列建国时的地图，我们特别注意一下那黄的部分橘红色的部分是以色列的国土，是联合国分给以色列的国土。那黄的部分呢是分给巴勒斯坦的国土。巴勒斯坦我们特别注意一下，上边有一块，下边有一块，最上面那一块呢挺大的，下边也有一块，沿着加沙地带也有一块那耶路撒冷呢也不在他们的手中。当时呢，因为他们两边争，所以联合国说好，我来管这个耶路撒冷，他们就管耶路撒冷。那第一次中东战争就在第2天爆发了，也是以色列的独立战争。美国有独立战争，以色列有独立战争，这是他们的独立战争，是1948年的5月15号就开始了。周围联军力量非常强大，这是他们的攻势图我们再看它的力量，以色列国防军呢基本上没有武器，他们军队呢也基本上没有正式的军队，都是残兵败将，有的年纪大了也要出来当兵你看他这个基本上没有，你看坦克只有1辆没有枪装甲车辆2辆，
没有加农炮的2辆，装甲车辆有1辆，没有加农炮的120辆，火炮只有5门，机枪呢只有24门，没有军用飞机，也没有其他，侦察机呢只有28架，没有战机，海军呢3艘。你对比阿拉伯联军那个力量，你每个人都连小孩都能分辨出来到底谁能胜啊？那联军应该是胜的，但是呢，没想到打了10个月以后，以色列胜了，谁都没想到。那当然，以色列在打的过程当中有很多困难啊，有的时候看着好像打不下去了，没想到他们一要求，联合国就让他们停战，联合国还竟然能够有这种力量啊！两边停战，好，就停战，一停战，以色列就有力了，就有时间了去买武器，去买这个军火。那有人说，美国帮助以色列啊，帮助很多，是美国的犹太人帮助以色列很多。但是呢，美国政府在那个时候呢，他不但不帮助，还在站在了中间地位，搞武器禁运，你知道吗？搞武器禁运，你可以到网上去看。战后，以色列没想到，以色列不但没有失败，地图还扩大了1/3，那2个黄的地方都没有了，左边是战前，右边是战后。你从这儿看到以色列真是以弱胜强，里边有一种东西在，它不是轻易这么强的啊，不是轻易能胜的。好，我们再看第2次中东战争。第2次中东战争是在8年以后，当时呢，第1次战争的时候就是那个埃及的总统纳赛尔他领头打的，他打败了，你想想一个大人被小孩打败了，那脸面上可能过不去，是吧？脸面上都觉得哇，这面上太过不去了，是吧？竟然被一个那么弱的一个小国给打败了。那他在8年以后又组织了1次战争，他的目的呢，就是要消灭犹太人，把犹太人赶出这个迦南地。没想到这个纳赛尔呢走错了一步棋，他首先宣布，我们看到中间有一个苏伊士运河，左边是埃及，右边是以色列啊，那个西奈半岛。那以色列也知道他们要打过来了，军队都布置好了。那以色列也派了军队到了苏伊士运河的边界。这时候呢，埃及的纳萨尔，应该是纳萨尔，那个纳萨尔总统纳萨尔走错了一步棋，他竟然宣布把这个苏伊士运河归为埃及所有。这苏伊士运河呢是是那个法国和英国他们联合挖的这条河。那有这条河呢，从地中海往红海运货的时候，那就比较容易，非常近。没有这条运河呢，那从一边从非洲从埃及一边要绕过来，那就比较远。所以这条运河呢，对于法国和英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当纳赛尔宣布这条运河归为埃及所有的时候，那么意味着英国、法国你要从这走的话，你要交钱，那肯定英国、法国就不干啊。那就在这时候，英国、法国出兵，特别是出飞机、用战机，把埃及的战机很快就消灭光了。这时候制空权到了英国和法国人的手里。那你想想，制空权不在手中呢，埃及的仗就没法打了。所以呢，他的这次尝试呢也失败了，第2次中东战争也失败了。我们看第3次中东战争，又过了10几年，是一个有名的6日战争。6日战争呢是很出名的战争，你到网上去找，你能找到很多6日战争的这个关于战争的这个片子，还有很多介绍啊，里边很多故事啊。6日战争呢是很出名的一次战争，是在67年6月5号开始。这个时候呢，周围的联军又集合了10几万军队，要攻打以色列。以色列那时候也是很弱，它只有100多架飞机，大约150-160架飞机啊。那周围光埃及就是400多架战机，这个力量又是一个悬殊的战斗，那怎么能赢？没想到呢，在这个联军在攻打之前，把军队都布在这个周围，到了前线了，却迟迟不开战。那以色列呢也在等着来打，他们也知道他们的时间不多了，可能一开始打呢那就完了。那个时候的夫人是梅尔夫人，女的叫梅尔夫人。那他们最后做出个决定，说我们要先下手为强，这是他们第1次去打别人，主动去打别人。以前呢，他们很喜欢和平，
如果你熟悉犹太人的话，你去见他们是非常喜欢和平的。你到以色列去，我们去了，见面是什么？知道吗？沙龙就是见面就是平安，再见呢也是沙龙。所以你到那你就会说了，沙龙是见面，沙龙是再见。他们很希望和平，但是呢，他们周围没有和平，很难有和平。他们不想打仗，但是这一次呢，他们就主动出击，也很好。神给他们时间，让他们有充足的时间。因为那联军不开战嘛，他们就充足的时间去调查埃及那些军队，特别是战场，特别是机场的具体情况。他们查着早上8点钟左右是指挥官换班的时间，在这个时间呢，那个防线是最松弛的，最容易打的。他们就在那个时候，飞机就飞出去了。那天飞出去的时候，他们的所有的内阁成员都坐在家里，就是像等着，不成功就完了，就那种坐着等着。没想到第一批飞机出去以后，低空飞过埃及上空，它的雷达反而没测着，雷达都没看到。那后来问那些看雷达的人说：“你们看到什么？”就看到好像一片云彩过来，没看见飞机。那飞机开始打了，打那个地上的飞机了，好多都被炸了。这时候如果立即有飞机起来迎战，还来得及。没想到那时候呢，那个指挥官呢正好交班，第二个指挥官呢还没来，第一个指挥官已经离开了，没人指挥。你就想象到会出什么状况。那么所有的飞机呢，很快400多架飞机就被消灭掉了。那在叙利亚也是，而且那个约旦也有100多架飞机就全部消灭掉。那你就知道这个战争属于谁了。而且6日战争当中呢，有很大的损失出现。有一个兵，他伤了以后，在战争过程当中，在那个西奈半岛，他伤了以后呢，他不能走了，躺在地下。那埃及军队就过来，他们已经撤了。埃及军队一看还有个兵还活着，那有人呢就把枪拉开，有个兵就想把他打死。他躺在那儿，他清清楚楚地听到了有人拉枪栓的那个声音，子弹上膛的声音。没想到那两个兵呢，忽然就跑掉了，后来有人就采访那两个兵，说：“你不打他呀？”那两个说：“我不能打呀，他一边有天使啊，一边有天使啊。”哦，你说奇怪吗？这时候想到了这个，在旧约当中，在列王纪上记录，我们有个先知叫以利沙。以利沙他很厉害，神给他很多的智慧，他能看见啊。当时亚兰王呢，有很多的诡计要杀犹太的王。那以利沙就告诉犹太王：“你不能到哪去，哪天你不能到哪去，一去呢你就有问题。”他就躲开，一次躲开不要紧，几次躲开，那亚兰王就有感觉了，说我们的计划怎么泄露出去的？那他的手下告诉他，我们计划都没有泄露，谁也没有泄露，只是在以色列有一个先知，他知道我们的计划。这个亚兰王觉得这个人太厉害了，我要把他消灭掉，就派了一些军队大军围攻那个地方。以利沙和他的仆人早上起来一看，周围遍满了这个亚兰的军队，他仆人就紧张，说：“这怎么办呢？我们就要灭亡了。”那个以利沙就祷告说：“主啊，说开他的眼睛，开这个年轻人的眼睛，让他能够看见。”没想到这个仆人一睁开眼，看见什么？大家知道吗？满山的火车火马，天兵天将在那保卫他，所以他就不紧张了。所以以利沙这边就不紧张。当我们知道神在保守我们的时候，在生活的任何时候，你就不用紧张，你也不用害怕，因为神时时刻刻在保守。简单解说，他就这个以利沙又祷告说：“主啊，蒙住那些兵的眼睛，那主真就蒙住他们的眼睛。”这个以利沙就把那些兵的领到了撒玛利亚城里面。那个城呢是北国的首都，北国的首都那个王一看，这有些兵进来了，这怎么回事？那他就问这个以利沙：“我们是不是把他消灭掉？你里面的是不是让我们把他消灭掉？”以利沙说：“不要消灭，摆上宴席，好好的给他们吃，给他们喝，让他们吃饱喝足。然后呢，以利沙就祷告说：主啊，开他们的眼睛，再开那士兵的眼睛。那士兵眼睛一打开，没想到是在这个城里边，撒玛利亚城里边，一看人家不但不消灭他们，而且摆上宴席给他们吃。以后呢，他们的兵就不来进犯。这是圣经里的一个真实的故事。
那这个故事呢，也发生在以色列6日战争里面。有一个人，他有个兵，他自己走丢了，走离了队，他就跑到了埃及的军队里边去。他一个人呢，面对几百的军队，几个营的军队。到那以后呢，他一看有这个埃及的军队那他自己呢势单力薄，他就知道可能不行了。没想到呢，那些兵，埃及那些兵看到他以后呢，不但没有举枪打他，都把手举起来，乖乖的举起手来，然后他领着那些兵就到了俘虏营里去。明白什么意思吗？后来有人采访那些兵说：“你为什么不打他呀？他就一个人。”战地记者采访那些埃及的军队，埃及军队说：“不是啊，他不是一个人他后边站着成千上万的天使啊！”明白什么意思吗？弟兄姐妹，明白神怎么保守以色列吗？当年我就是做这研究，去看这研究，看到这个以后，我才知道神是真的，神是活的神今天也在我们中间，他在我们中间带领我们，特别我们信他的人，他在保护我们，他在带领我们，他在祝福我们，他也要使用我们。弟兄姐妹，那这些兵呢就被领到了，所以这6日战争里边有很多奇事发生，当然还有其他的事情那6日战争我们知道，最后赢的还是以色列。赢了以后，他的地图不但没有缩小，又扩大了至少1/3。西奈半岛，整个西奈半岛都归以色列所有，以色列不能就占领了。当然后来过了很长时间，是在第4次战争以后，联合国呢在劝说之下呢，又以色列土地换和平，又把这个土地呢还给埃及。那他们现在不管了，还算是和平状态。这是第3次战争。第4次战后以色列国土呢又扩大了1倍多，完全收回耶路撒冷。我们知道耶路撒冷有个哭墙，是不是我们也去看哭墙了，还有很多人在那里。那这个哭墙的名字的来历呢，就来自这个6日战争。因为在那之前，很多犹太人，很多辈的犹太人，他们盼望着就到哭墙这儿去敬拜神，因为这是他们圣殿留下的唯一的一个地方。他们盼着去敬拜神，但是呢都进不去，因为那个不是他们的地方。就在6日战争的时候，他们就把耶路撒冷收回。到今天，他们仍然掌管着耶路撒冷。虽然说耶路撒冷东部有些地方是归巴勒斯坦管着，但是还是在犹太人手里。犹太人说关就关了。这次去我们想看那个金顶寺，没看到那犹太人那些军兵将军和兵，他到那个西墙那个地方的时候，看到那个地方，他们的感情就出来了。把枪一放，所有的人都趴到墙那是呜呜的大哭。所有的兵都在那儿哭，所以那个墙呢就叫哭墙，这是哭墙的来历。当然以后呢就完全收回了耶路撒冷。那我们再看第4次中东战争，因为那个拉萨尔呢，埃及总统纳萨尔，他经过3次的战争，他觉得很丢脸。埃及那么强的，埃及是有苏联支持的，那么强的军力竟然打不过一个小小的以色列，所以他就不甘心，他就找以色列最弱的时候来打他。什么时候最弱？以色列有一个赎罪日，赎罪日这一天呢，你到以色列去的话，街上没有车运行，高速公路完全关闭，只有警察的车慢慢的开着走，所有的人都到那个会堂里面去就像我们今天大家都坐在这儿，所有的人都到会堂里面去认罪悔改，去赎罪。这是他们那一天最弱的一天，政府关门，军队关门，所有的商店关门，一切都是停摆，大家都去犯罪，都去那个认罪悔改。那这一天呢，也是神的圣日，神设这么一天为圣日。如果你去看在旧约当中说得很清楚，谁要是干犯这一天，谁的结果就会怎么说呢？有不好的结果。没想到纳撒尔呢，他有计划在以色列赎罪日这一天攻击以色列，也就是说，在你睡觉的时候，在你最没有力量的时候来攻击你。那这个应该是很 reasonable， 是吧？没想到他在计划这个战争的时候，他还没有计划完成，突然心脏病复发，连一句遗言都没留下就死去了。这是纳撒尔。后来呢，萨达特继任以后呢，还是计划了一场战争。但这场战争呢，就在1973年10月6日爆发了。
可以想象，在那种情况下，以色列被打那是什么情况？啊，整个都是瘫痪状态。那西奈半岛那个军队呢，很容易就被灭了。他在那布置了几个班的兵力，很快就被消灭了。那他的坦克就长驱直入，很快就攻入西奈半岛。国家呢就面临着一种灭亡的危险。从北边叙利亚也军队也攻过来，很多坦克也攻过来。那这个时候呢，他们怎么说呢？神就开始保护他们。这是不同的作战路线。今天的时间又不多，我不能多讲了。感兴趣的弟兄姐妹，你们上网去看第4次战争，他们赎罪的战争最后结果呢也是以色列赢了。可能打了十几天、20几天，我不记得那个时间。打了一段时间以后，以色列又赢了。哇，你看到什么？弟兄姐妹，你看到什么？神在帮助以色列。我就是看到这一点，我在那儿才知道神是真的，神是活的。既然神是真的，上帝是真的，那我不信他，我就太亏了。所以呢，就因为这个，在那儿我是真的就信了。我也看到神的真实。那我们再回到看神怎么专爱以色列。神真是爱以色列，以色列是他的选民，那专门拣选他们。这个经文我们刚才念了，耶和华专爱他们，拣选他们并非因他们的人数多于别人，原来他们的人数呢是万民中是最少的，只因耶和华爱他们，只因耶和华爱他们。耶和华真的是爱以色列。今天的以色列人站在我们看到，神真是爱他。那神爱以色列，神爱我们吗？神爱我们吗，弟兄姐妹？爱。神爱我们，他的爱更大。又因要守他向你们列祖所起的誓，就用大能手领你们出来，从为奴之家救赎你们，脱离埃及王法老的手。那约呢是亚伯拉罕之约，说和大卫之约。弟兄姐妹，你们知道，说我不多讲了亚伯拉罕之约呢，就说我一定保守你的子孙，你还要祝福千万代。我们在座弟兄姐妹都是从亚伯拉罕那里得了福气。那这个名字的意思也是与人教育得胜，神让以色列得胜，神让雅各得胜。好，这也是一段经文时间关系我们不念太长时间了。你曾建立你的民以色列做你的子民，直到永远。耶和华也做了他们的神。现在耶和华仍然是以色列的神。以色列，那么问题就来了：以色列为什么以前会亡国？为什么？大家知道吗？以色列犯罪得罪神，是吧？我们简单看一下，神把他们带到埃及，由70人发展到100多万人。他们在那做奴隶的时候，神把他们带出来，不用打仗把他们带出来。在那旷野的时候，他们会犯罪得罪神，一直在犯罪得罪神。这是那个摩西警告他们的话我们讲过去，警告他们，摩西告诉他们，你们遵命蒙福，违命受咒诅。而且呢，告诉他们，如果你们违命的话，耶和华会把你们扔到天下万国当中去，抛来抛去。好，但是以色列人经常不听神的话，他们也迦南王国，在王国里边也是不听神的话，只能快点讲了，对不起结果呢，神就是他们王国，并且在天下被抛来抛去，圣殿也被毁。我一直不明白圣殿为什么被毁，我一直在可以说问这个神你这是你的圣殿，你在这儿，你的名被毁了以后，你的名不就被羞辱了吗？但是呢，当我看到这经文以后，我就知道了。耶和华第2次向所罗门显现，这个所罗门建殿以后向他显现，对他说：“你向我祷告所求的，我都应允了。我已将你所建的这殿分别为圣，使我的名永远在其中。我的眼呢，我的心也必常在这里。你若效法，遵守效法你父，遵守大卫这个正直的心，行在我面前，遵守我一切所吩咐你的，遵守我的律例典章，我就坚固你，让你们以色列人待得住。”后边说，如果你不跟从我并且呢不守我给你们的诫命，去侍奉别的神，我必将以色列人从我赐给他们的地上剪除。而且呢，我要为我己名分所分别为圣的殿呢，也舍弃不顾。看以色列人犯罪，搞得神连他的殿都舍弃不顾。弟兄姐妹，这给我们一个警醒。今天如果我们犯罪得罪神，那神也
真是得不到荣耀啊，这是很严重的事情。但是呢，神仍然爱着以色列啊。我们从总的来看，所以你知道耶和华是你的神，他是神，是信实的神。神为什么继续爱以色列呢？是因为他守约是慈爱，他守着亚伯拉罕之约，他立了约后，他从不改变。所以即使以色列人反对他，神仍然爱他。今天我们也是，我们信从了他，我们基督徒跟着他走。那即使我们犯罪，即使我们及时的认罪悔改，神仍然爱着。神没有忘记他们，70年后让他们复活，还让他们复活啊！复活是一个神迹啊，因为他们在586年，公元前586年彻底亡国，2534年以后，这个民族又复活了。从这儿看到神的真实，因为一般人种过了50年、500年都要被同化，而以色列呢没有被同化，唯独圣经早有预言。说这是独居的民，不列在万民中，而且对他们说呢，主耶和华如此说，我要将以色列人从你们各国所到的各国收取，又从四围聚集你们，引导他们归回本地。现在美国的犹太人也在归回以色列，很多犹太人都在归回以色列，而且在那里要成为一国，不再成为两国。保罗呢也告诉我们，这是一个秘密，以色列人有几分硬心的，等到外邦人的数目填满了，以色列人要全家得救。弟兄姐妹，这是我们的福气，我们比以色列人还早得福气。他们救恩是从他们出来的啊，救恩是从犹太人出来的，耶稣是他们的。开始的教会的人都是犹太人，但是呢，后来他不信，这福气呢是传到我们外邦人中间，我们弟兄姐妹就得了这个福气。但是神仍然爱以色列，将来以色列还要全家得救，只是要等到外邦人的数目填满了。所以我们应该看到，弟兄姐妹，我们每一位都是在神的宏大的救恩计划当中，我们每一位都有责任。有什么责任呢？要去传福音，要去把我们的福音传给更多的人，让外邦人的数目慢慢填满了，然后以色列人要全家得救。神仍然爱他们。我们看到什么？以色列是神的选民，犯罪是以色列王国，但以色列仍然是神的选民，今天仍然是神的选民。今天呢，仍然保护着以色列，神仍然保护着以色列。我们也是神的选民，我们比以色列人早得救恩，所以我们信主的人是有福的。我们应该怎么做？弟兄姐妹，听到这些，我们怎么做呢？是不是应该敬畏神？这位神伟大不伟大？这是伟大的神，可敬畏的神。真是我是害怕，一看他的旧约当中的事情，我心里就害怕哆嗦。我们要爱以色列人，当然不是去宠爱他们啊，我们像爱普通人一样爱以色列人，有机会帮助他们，不偏待他们，也有机会啊，这是让他们来信主，使万民做主的门徒，让人遵守神的话，这是大使命，这是我们每个人，是一个我们每个人的大使命，不是说光是牧师的，不是光是长老的啊，每个人都应该有自己活出圣洁的生活来荣耀神的名。来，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谢谢你来到世上，在十字架上为我们被钉死。主啊，你的救恩是多么的伟大！我们看到在创世之前，你制定的救恩计划是多么的宏大。我们每个人现在都在期待。主啊，求你洁净我们，使用我们，让我们每个人都成为你的门徒，出去为你传福音，也接着我们把你国度，把你天国的国度扩展开来，来荣耀你的名。我们这样的祈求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